真的只是一个怀才不遇、甘愿入赘的书生吗？檀儿，事到如今，我也不瞒你了。你该知道我的真实身份了。什么？血手人屠？不错，10步杀一人，千里不留行。事了拂衣去，深藏身与名。如果告诉檀儿我是怎么来的，她能相信吗？所以你跟陆姑娘联手，是要揭露宋宪贪污罪行？不错，顾燕珍就是吴启龙和宋宪的中间人。去白马驿馆，我本想探听情况，可惜我能力不够。原来你入赘苏家，是迫不得已。完了，吹牛吹过了。看来是我耽误宁大侠了。没，我没那个想法。我是说，我行走江湖多年，是非恩仇见多了。本来想退休，但宋宪与皇商有关，皇商与你有关，所以入赘。我自愿的。抱歉，又让你担心了。你所做的一切，都是为了苏家，檀儿变的情。快把脸洗了吧。